Philip 啊，國家喺航天科技發展咧一日千里啦。我知道香港咧都好快有航天員咧會參與太空任務嗬。係啊，Heidi，我哋嘅創科團隊仲會自行研製衛星添。20秒、40秒、40秒。容啟亮教授團隊喺2013年已經參與國家探月任務，期間仲研發咗表取採樣執行裝置，幫嫦娥6號喺舊年去月球背面收集土壤。航天事業係一個跨領域嘅研究，除咗可以助力國家完成任務，更可以應用翻喺地球上，例如理大嘅手術機械人同埋微型注塑機。香港歷來都係一個匯聚東西方人才嘅地方，我哋樂見政府積極支持發展航天科技。舊年9月成功發射嘅香港青年科創號地監測衛星，就係由創新科技署資助，探測香港同鄰近區域嘅環境同地理資訊。呢啲資訊喺防災、環保同經濟發展上都非常有用。我們這次搭載的是一顆亞米級分辨率的光學相機，還有高性能的算力載荷，它實現了高分辨率的對地觀測成像。同時呢，我們也是在衛星上首次部署了 AR 大模型，那麼它可以將數據處理的速度呢提高數十倍甚至100倍。創新科技署亦喺 InnoHK 研發平台成立咗香港太空機械人與能源中心，聯同本地及海內外嘅航天技術專家，研發能夠喺月球極端環境下操作嘅多功能機械人。佢哋都會參與2028年嘅嫦娥8號任務，希望藉此提升香港航天科研與工程能力，貢獻國家。